盖了冒了我的老宝贝，给50万美金，让你跟黑熊精共处一室，生活60天，你愿意吗？别人愿不愿意不知道，但荒哥肯定第一个报名，因为我带了牧马人机械键盘。荒野独居第1季已经进行到了第32天，看着身后的庇护所，卢卡斯心中又有了一个大计划。目前所有的食物都是来自海里，而营地距离海边太远，来回很不方便，为何不把庇护所搭在海边呢？说干就干，辛辛苦苦建好的帐篷，3下2除2拆得干干净净。在海边重新选好一块空地后，卢卡斯计划打造一个保暖舒适的蒙古包，用皮尺测量好距离后，开始准备大量的木桩，一个个敲进土里作为房子的框架，一直忙到傍晚。温度骤降使得他只能待在火堆旁，没有食物，没有庇护所，今晚注定要挨冻受饿了。第2天一大早，卢卡斯就在带星空顶的敞篷房里被冻醒了。食物的事需要往后烧一烧了，建造庇护所的任务迫在眉睫。用防水布围好木桩，把石板堆砌成一个灶台。温度太低以后，必须要在室内生火了。接着用树枝搭成屋顶，再盖上防水布，一个传统的蒙古包就做好了。耗时2天，终于实现了在蒙古看海的愿望。就是这房子的排烟效果有点辣眼睛，小白脸住在里面都熏成了老腊肉。温哥华的冬天已经到来，山姆的庇护所还是南北通透，他把所有的希望寄托在捕鼠陷阱上，一去检查就发现了一块野生薯片。今天的晚餐又有着落了，必须整顿碳烤杰瑞尝一尝。在烹饪美食时，山姆又开始思念远方的家人。还过几个月，小山姆就要出生了，而他这次来的目的就是为了赚取奶粉钱，说什么也不能放弃。看着手里的福建烤老鼠，山姆一时间不知如何下嘴，一口下去，哇，嘎嘣脆，鸡肉味，蛋白质是牛肉的5倍，肉质鲜嫩，味美多汁，就连骨头都缩得干干净净。抛开事实不谈，今天又是饱餐一顿。外面的气温达到了零下8度，没有睡袋的艾伦大部分时间都躺在帐篷里。虽然收集了大量的柴火用来生火，但是内仍然结满了冰锥，现在每天对他来说都是折磨。起床的第一件事就是把冻僵的大脚丫子烤一烤，趁着太阳出来了，赶紧去检查下渔网，就2分钟的路程，手套就变得硬邦邦了。今天运气不错，时隔多日渔网再次迎来大丰收，不仅有条膘肥体壮的大鲑鱼，还有一只失足的小前鸭，这下舒服了，有鱼有肉有海藻。谁能想到在冰天雪地的蛮荒之地还能吃上皇室级别的大餐，就连老天爷也为他感到高兴，开始大雪纷飞。没有渔网的米奇这段时间一直在喝西北风，无处不在的饥饿感逼迫他出门寻找食物，在水中立上2根树枝，上面绑上绳子，中间挂上鱼钩，再捡些贝壳做诱饵，一排4套自动钓鱼装置。这次能不能吃上烤鱼大餐就全靠他了。第2天，米奇满怀信心的去检查，结果由于涨潮，陷阱全被海水覆盖。现在的温度这么低，他可不想趟进冰冷刺骨的水里。一次又一次的失败让米奇差点崩溃，他想起了远方的女儿，回忆起和女儿的欢乐时光。虽然只需要一个电话就能回家团聚，但米奇心中一直有股信念支撑他继续坚持下去。时间到了第35天，就算天空下起了大雨，卢卡斯还是准时去检查湖里的捕鱼装置。隔着老远就看到一只大鸟在陷阱里扑腾，不用想也知道是贪吃鱼钩上的鱼，结果把自己挂在上面了。塞翁失马焉知非福，冒着大雨，卢卡斯很快就把送到嘴的外卖取了回来。好家伙，这只3斤重的大鸟就是进入决赛圈的门票，还等什么呢？赶紧回去架火，看看这外焦里嫩的铁板煎肉。隔着屏幕，荒哥都闻到了香味，一口下去，内心除了满足还是满足。食物、庇护所、全屋供暖系统全部解决，卢卡斯摇身一变成为50万美金的得主候选人。随着天气变冷，选手们待在房子时间越来越多，人一旦空下来，孤独就像一把利刃插进了心脏。老来得子的艾伦脑海中都是和孩子嬉戏玩耍的画面，本该享受天伦之乐的他，现在居然在这个鸟不拉屎的地方天天挨冻受饿。但大佬钢铁般的意志可不是闹着玩的，很快就调整好了心态，因为他知道短暂的离别只为更好的重逢。相反，22岁的山姆已经处于崩溃的边缘，现在的他又冷又饿又孤独，来之前增重的几十斤肥肉已经消耗殆尽，再这么继续下去，那离提桶跑路也不远了。卢卡斯在屋顶上开了一个天窗，室内的浓烟明显减少了很多。为了打发寂寞无聊的时间，他打算手工打造一把木吉他。好家伙，别人还在为食物发愁，卢卡斯已经玩起了娱乐项目，躲在蒙古包里折腾了2天。荒野独居史上第1把吉他横空出世。接下来请欣赏著名艺术家卢卡斯弹奏《回家的诱惑》。 This is my two-note song. This is my two-note song. Cheery and happy and fun. This is my two-note song.比赛已经到了最后阶段，
选手们不同程度的遭受了孤独的入侵，精神攻击最为致命，50万美金就近在咫尺。他们会因为什么原因退出挑战呢？关注我，带你看更多野外求生视频。